不行，我们就要一只吧。好，算了吧，我爸，我不想养了，我怕养不好，怎么？这种卖的。我爸你看这个。哦，这叫红菜是吧？有刺菜，有小菜。你喜欢哪个？想买一个。你这狗，你这我爸比咬都命。走。姑娘，确定不养了？不养了，我爸。